主料：肉泥100克，鲜藕100克，辅料：油、盐、胡椒、料酒、生粉、全蛋液。准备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肉泥加入调料腌制，我用的是小肉块，下一步就变成肉泥了。用料理棒将其混合成泥，用肉泥的同时此步骤可以省略。鲜藕一段，分量其实可以自取，总体肉和藕的比例是1:1，洗净去皮，切小碎粒，水煮开，将藕粒倒入热水一分钟，捞出沥干，将调好味的肉泥和焯好水的藕粒混合在一起，加入生粉使其增加粘性。锅内少许油，用勺子舀出圆饼形状，两面煎熟即可。烹饪技巧：一、藕丁切小一点，对整形比较有帮助，切太大容易糊成方形的。二、焯水时间不要太长，水开了，把藕丁扔进去，滚了就拿出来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